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九，一人一车自驾跟盒体验极寒。我已经停播了有差不多快1个星期了，所以这2天感冒了，一直没有播，就是特别难受。这2天开始回温了，就是没有那么冷了，晚上是零下30多度，白天最高温度零下10几度，18、9度，20来度这样，所以说天气比较暖和了。马上到1月份又回到零下40多度，到时候还有一段时间会比较冷。那这个就是我的车，再说，但是现在没有之前那么冷了。前2天最冷达到45、6度，所以这个车里边比较乱，那边就不用看了。这个是我这个车上取暖的一个设备，叫柴暖，就是烧柴油的一个柴暖。这个就是我的帐篷了，在这烧炉子取暖。给你看一下我帐篷里边的温度。那这个是温度计，零上20度。我这烧的是这种木头，我这是买的，它就是结好的，就是我回来就劈一下就行了。这种劈柴是51米。那这水桶已经用不了了，在这儿就冻得当当的，也化不了。我现在就是每天用它接水。冻冰了可以把它敲碎。这是我有一个桌子放在这儿。近一段时间就是走的也有一部分人，来的也有一部分，就是来来走走。所以说我计划是在这里过春节，在这过完年再走。有没关注老九的可以帮老九点点关注啊！拜拜，我们下期见。